家陣到啊，家陣到啊，浸水啊，白沙呢度。5月8号傍晚的一场历时1小时豪雨，导致嘉义市中心多处再现闪电水灾。在五级路多年前提升的直落河，因为河水倒灌影响，令地势较低的路面积水高到半个车身。而多年来不曾发生水灾的刘果路，也就是嘉义捷运站旁道路，这一次也出现严重积水，导致交通大受影响。另外，昨天才淹水的嘉义裕华中小学和学校前方的柳枝国路，今天也是无法幸免。才20分钟豪雨，这个区域就变成汪洋，情况比昨天严重。嘉义市议会在接获水灾投报之后，派出多人前往灾区进行协助。